第2376集，整座炼神峰包括附近的海洋都是剧烈的摇动起来，仿佛有百级地震突然发生了一般。惊天的巨响之中，叶辰身形飞退，在那一棍的威力之下，其手臂之上肌肉破裂，鲜血流淌，连骨骼之上都出现了裂痕。可炼神峰上却是一阵沉寂。徐奇看着自己微微颤抖的双手，又看了一眼叶辰，满面呆滞，眼中全是难以置信的神色。叶辰竟是靠着肉身力量便挡下了身为体修的徐奇的一击，这没搞错吧？要知道徐奇可是动用了全身力量，包括灵力、体修功法以及肉身之力等等，可如今的叶辰因为神魂受到了束缚，靠着本能所能动用的仅仅是肉身力量而已，甚至连破天之力、天妖之体、焚血诀等等都没有动用。虽然这一次交手叶辰处于了下风，但却改变不了挡住徐奇一击的事实。叶辰的肉身强度究竟恐怖到了何等层次，徐奇简直要吐血。一个补天境体修被一名天神境存在靠着纯粹的肉身力量硬扛了自己的全力一击，身为体修的尊严都要被叶辰踩在脚下碾为粉碎了。给我死，你这怪物，给我死！徐奇狂吼一声，疯狂了，害怕了，叶辰给他的压力太大了。他不敢相信若是叶辰恢复了神智，等待自己的会是怎样的恐怖，所以必须杀了叶辰，趁他还被困在术法之中杀了他。徐奇周身热气蒸腾，竟动用了某种燃烧潜力的秘法，再次朝着叶辰扑来。轰隆一声，又是一棍重重砸下。叶辰神色木然，手中长剑一舞，即便此刻的他完全靠着战斗本能在行动，可手中的长剑却还是准确无误地封住了这一棍。但叶辰的肉身虽然强悍，可徐奇毕竟是一名补天境体修，而且此刻已经燃烧了精血，这一棍岂是那么好接的？铁棒之上，一股土黄色的沉重光辉弥漫而开，使得这一棍的重量再次提升。而叶辰在挡下这一棍的同时，其脚下的大地瞬间开裂，身躯之上一阵咔嚓作响，骨骼似乎都要碎了。徐奇狂吼着，动作不停，一棍力竭，一棍又起。他疯狂地挥舞着手中的大棒，浑身仿佛有使不尽的力量，而叶辰却只是抵挡，满脸木然之色，靠着那一身巨力以及强悍到震悚的身体素质，生命力不断支撑着。血越流越多，逐渐将整个炼神峰的山巅都染上了一层赤红，那是叶辰的鲜血形成的血泊。众人见状，不论是金书慧、蓝影还是詹幽等人都不禁一阵惊悚，这叶辰身体里到底装了多少血呀？武者的身体远超常人，血多很正常，可也要有个限度吧。叶辰光是现在流出来的就已经超越一般的天神武者了，甚至连补天境武者都根本无法与其相比的，而且流了这么多血，叶辰也只是面色略微苍白罢了，好像还没有伤到根基。詹幽都忍不住吞了口唾沫，他知道叶辰的生命力强，可当日在炼神峰，叶辰的生命力绝对没有到现在这个层次。也就是说，这段时间内叶辰不仅是实力提升了，连生命力等等都提升了。说实话，他都有些后悔来找叶辰报仇了，如果杀不死叶辰，后果不堪设想。要不了多久，以叶辰的进步速度就能随手将詹家捏碎了吧。想到这里，詹幽的冷汗瞬间将他的衣物湿透了，他疯狂地摇着头，不可能，这不可能，就算他的生命力再强，被徐奇如此攻击也该到极限了吧，马上他就要死了，绝不会再有什么翻盘的机会。詹幽冲着徐奇狂吼道，徐奇，给我杀，不要担心浪费精元精血，只要能杀了叶辰，本公子保证
就算动用家族一切力量，也会将你失去的精血等等补充回来。徐奇闻言精神一振，抛下了最后一丝后顾之忧，攻击得愈发卖力了。而不断抵挡着徐奇手中铁棍攻击的叶晨，无时无刻身躯都在流着血，他的气息也终于开始衰败了起来。只是此时没有人注意到蓝影的手中一颗金色宝珠正在缓缓融化着，化作了点点金色粉末，洒落在他脚下的血泊之中。叶晨的鲜血形成的血泊，一片黑暗之中，正在参悟着噬魂通天的叶晨骤然睁开了双眼，神色无比阴沉。他感觉到自己的生命力正在飞快地流逝着。玄寒玉虽然吸收了不少逆血煞大阵的能量，但上一次与魔纪元的战斗之中也基本耗尽了，如今的他已经没有力量再次出手。也就是说，即便秋批因为施展术法的原因无法对叶晨出手，叶晨只能靠着自己身体的战斗本能硬扛徐奇的攻击。能够坚持到现在已经很不错了。该死！可黑暗之中的叶晨却是低骂了一声，他能感觉得到再过半个时辰，最多半个时辰，自己的生命力就会彻底耗尽。以叶晨如今噬魂通天的修为以及神魂之力的强度，想要斩断自己与祸天之鬼的联系还差一丝丝。可就是这一丝丝，在半个时辰之内，即便以叶晨的武道资质恐怕都是无法提升的，因为他的噬魂通天修炼到了瓶颈了。难道自己真要阴沟里翻船，死在这詹家众人的手中吗？就在叶晨的神色越发难看之时，突然他目中异色一闪，朝着面前那无边黑暗看去。这黑暗之中竟是浮现了点点金芒。叶晨眉头一皱，这金芒又是什么？难道詹幽带来的那老者，或是祸天之鬼，又施展了什么手段吗？就在他疑惑不解之时，金芒之中竟是缓缓浮现出一股他颇为熟悉的气息，蓝影的气息。叶晨的双眸瞬间一亮，显然蓝影使用了某种特殊方法，将这金芒融入了自己的识海之中。这么做自然不会没有理由，叶晨身形一动，便出现在了一缕金芒之前，手指一点，那金芒便化作了一道金色流光，融入了叶晨的神魂之中。叶晨微微一愣，下一刻便是面现狂喜之色。这金色流光进入他的神魂之后，竟是略微的增强了他的神魂之力。转瞬，叶晨便将那点金芒彻底炼化。他看向了那遍布在黑暗之中，宛若金色星辰一般的光点，双眼之中闪烁着无比兴奋的光芒。他身形一动，便出现在了另一颗金色星辰之前。炼神峰上，徐奇剧烈地喘息着，原本无比强健的肌肉似乎都干瘪了一分，中年人的容貌也显得更加苍老了。这是精血消耗过度所造成的，但已经精血消耗过度的徐奇面上竟是没有丝毫的阴沉不快之色，反而满面红光，仿佛迎来了天大的喜事一般。不只是他，秋批詹幽二人同样如此。为什么？原因很简单，叶晨终于快要到极限了。此刻的叶晨已经无法站立，拄着长剑半跪在地，双眼木然，其身躯之上遍布着无数伤痕，鲜血横流，而原本不断恢复的伤口如今却是没有了再次恢复的迹象。再逆天的生命力也有尽头，而叶晨就要到尽头了。徐奇的笑容越发狰狞，残忍了起来，强撑着疲惫的身躯一步步朝着叶晨走去，一边走一边调整着灵力。再有一棍，他有自信，再有一棍就能彻底的解决了叶晨。金淑慧已经趋于昏死了，看着眼前的一幕，只感觉一阵天旋地转，意识都要模糊了。无比的愧疚、悔恨、痛苦等等情绪萦绕在心头，若不是因为自己，叶晨又怎么会遇到这样的危险呢？只要不管自己，叶晨的未来一定拥有无限的光明吧。就是因为自己，叶晨才会陷入绝境啊。
蓝影紧紧地抓着金淑慧的手腕，双眼一顺不顺地盯着叶辰，暗暗祈祷道：叶辰，能做到的我已经都做了，接下来就看你能不能再次渡过难关了。他知道靠着融化了定神运金珠，为叶辰的神魂进行强化带来的帮助微乎其微，叶辰想靠着这点帮助就破幻而出，难于上青天。霍天之鬼天赋神通所塑造的神魂幻境和普通幻境可是有着本质区别的，说实话，叶辰能支撑到现在已经是奇迹之中的奇迹了，想要再创造奇迹太难。但即使到了这千钧一发生死存亡的关头，蓝影却依然莫名对叶辰充满了信心，而金淑慧之所以还没有自爆，还没有拼死一击，也是因为这个原因。原本还满面紧张之色的詹幽此刻却是终于放松了下来，他面带笑意地看向金淑慧道：金淑慧，你还在看什么呢？不会到现在还愚蠢地认为叶辰还能活下来吧？本公子再给你最后一个机会怎么样？若是你现在主动选择臣服本公子的话，本公子愿意将你纳为妾室。他的神色突然有些阴狠起来道：不过嘛，当然是有条件的，那就是叶辰死后你要亲手将他的头砍下来。当然前提是徐供奉一击之后这小子的头还能存在的情况下。詹幽眼中闪过一道快意的光芒：叶辰，你不是嚣张吗？不是喜欢英雄救美吗？本公子就让这被你所救的女人亲手斩下你的头颅，若是你死后知道的话，应该会很开心吧。